进入我们驿站，从北京搬来天津的新生。我们都吃完早饭了，就我闺女刚起床，那简单给她做点早饭。再来烤点五谷鸡柳，喷点油，180度烤10分钟。给闺女做西贝他们家的有机油面鱼，它这一盒里面有3包，给闺女一次吃半包就可以了。你吃半包够闺女吃了。切好的蒜皮放进去，点生菜。妈妈吃葡萄。再来烤一个黄油汉堡皮，它有点像卡斯汀的汉堡皮。200度烤3分钟。吃饭了，闺女。带上微信就准备做中午饭了，现在都12点了。先来炒个糖色，烧水的开锅倒盐，下了呀。好的开锅倒大锅里边，姜片。再来做一盒黑椒牛仔骨，用窗纸巾给它吸干水分。大碗。灌满了那个青菜。排骨蒸好了，放铁锅里去把汤汁。老板，有那个放盐酱，没那个。给你搞葱。看那些火，有你过吗？我们拿过去。我们家人共同敬小姨一杯啊！这段时间小姨又帮收拾又帮搬家，真的辛苦了。终于做的能踏踏实实吃顿饭，来敬小姨杯，小姨辛苦了，亲啊！我的新的地方做的有点不太顺手，等我顺手了再跟你们多做点菜啊。那就好。建哥，你的最爱。宝宝是毛豆啊。吃完饭了，我们也给灌瓢盆洗好了，一楼隐形擦，建哥来给贴个防灰膜。这个膜到回去2、3天了，不敢贴，怕贴坏了。建哥干活不行，啥都没干。好几个香肠吃，这超好吃。早上他们贴膜我也别闲着，给孩子切点人参果吃。这个人参果皮薄，水分多，入口即化。爱吃水果呀？谢谢妈妈，是吧？不谢。可好吃了。按摩的效果，给建哥点个大赞，不是专业胜似专业，贴的太完美了。这是贴完膜从外面看的效果。一口爆汁的黄油蒜香烤肠，烫手。哇，烫手。香。建哥，不对你啊，真是佩服，从早干到晚，这又把车给拆了，又开始来修车了。你绝对是个人才。这个盒子坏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